今天的这个课，我想我们也是蛮期待我们今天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再来检视在两周前大家学的这个压力的主题。那从第二周我们看压力，大家学的压力三部曲，对不对？好，那大家了解到一个压力的形成，事实上有它主观的一些评价在里面，就是 A 同学对于某件事有压力，不见得这个压力对 B 同学来讲也是一样的认知。其实那个认知不一样的时候，他的情绪感受跟他的行为因应就会不一样，对吧？所以压力事实上，我们今天要衔接自三部曲的概念，那持续再往前推进哈，一样。老师会先用一个案例来让大家有一些的启发，然后进入到大家已经有课前阅读的一些必备的知识，然后再进入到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个课程。那首先我想就是今天谈压力、疾病跟自杀，对不对？那大家知道疾病当然不是只有心理的疾病，大家可能更会去直接连接到压力的应该是生理疾病。比如说我记得印象很深刻，在压力那堂课有同学分享了他的那种考试的焦虑、考试的生理症状，比如说拉肚子，他是持续三个月的，或者是失眠，很多人他是持续一阵子。好，那个可能是生理症状伴随就是心理的压力一起出现的。那我想大家从这个案例，这是 A 女士65岁的一个案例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以这个案例来讲，我们常说屋漏偏逢连夜雨，童年时期就很不幸，从小是被收养，好，个性内向，自我要求高，这个部分可以看到说，他本身个性就有一些的比较特殊的地方，他不是一个比较 type A personality， 或者是我们讲比较完美主义者这样的性格，他是属于比较极端的性格。18岁的时候被迫嫁给一个聋哑的先生，他整个婚姻就是注定一些不幸的开始。所以他事实上从18岁之后就开始有一些的自杀行为。好，那这好像是那个八点档里面大家会看到很多的剧情啊，就是很戏剧化的剧情就发生在他的身上。好，那这是一个真实的案例，好，所以也增加了大家对于这种这个案例的一些了解。那我想就是大家一定会很好奇，他这么小这么年轻就开始有这个自杀行为，那接下去到底老师要强调什么压力跟疾病的主题？到底为什么跟这自杀有关联呢？结婚之后呢，生了三个小孩之后呢，他的女儿其实女儿也是一直不顺遂的角色，她的学习的表现不是很好。那在17岁的时候又因为一个事件那跳楼身亡。所以对于这个 A 女士来讲，她婚姻之后她养儿育女其实也没有很顺利，就是说女儿死亡之后呢，他在47岁又被诊断出 SLE。 那 SLE 这个疾病大家知道它是属于哪一个系统，身体哪一个系统的疾病？对，免疫系统。它是一个自体免疫，也就是自己的免疫细胞攻击自己的身体的一种疾病。那被诊断出这种疾病，当然它跟长期的压力跟长期体内的一些不协调是都有关系。诊断出来 SLE 没多久呢，他又有出现了这个忧郁啦、喜乐不能、自杀意念等等，他就开始进入了精神科治疗。那出院之后服药顺从性不佳，反复在免疫风湿科、精神科住院。那出院后他可以从事这清洁工作，而且还可以照顾他的先生，所以他其实是虽然在这么不幸的一个历程之下，他对家庭还是需要去满足他的角色功能，也就是照顾他后来中风跟心肌梗塞的先生。那后来他50岁的时候先生又过世了。那好像我讲这些经历好像都很平铺直叙，但其实你们去想一个妇女到了50岁，事实上她已经经历了人生非常多的这些重大的压力源，包括家亲人的过世，以及她的自身生理疾病，还有就是忧郁的一些症状。那加上什么自杀的一些想法，事实上他是过得很痛苦，当然有他的一些疾病的表征。那到后面呢就是更近期还是有很多的生活压力事件是源自于他的家庭，以及他个人这个忧郁跟自杀的意念还是持续在精神科底下就诊。那后来因为他进入到了这个日间病房做了复健的训练，近几年还是都有
在这些压力的影响之下，也因为他的风湿免疫药物他没有很规律在服用，后来 SLE 又复发。大概先从这样的案例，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去体会到说，一个从年轻到现在是65岁嘛，他整个历程底下其实是一个长期的压力源，伴随着可能是近期也有非常多的一些事件发生，比如说来自于小孩，小孩虽然都大了，但是还是有一些的行为问题，比如说欠债之类的，那这些都是他也很担心的一些事件，是源自于他的家庭。那所以有关这个所谓压力疾病跟自杀这三者之间的关联性，我想是非常密切的。那我们在压力三部曲了解到，压力的一个诠释是源自于个人，还有就是源自于环境的一个影响。那这个压力源底下，当然每个人会有一些主观的定义，我们也会有一些客观的理解。那重要的是说，个人怎么样去借由一些的纾压技巧，或者是所谓的 stress management， 我们可以去抵挡掉疾病发生的可能性，或者降低生病的风险。好比说SLE。它其实也是一个长期的巨大的压力，持续性的去影响个人的身体，才会形成。当然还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危险因子。那如果说在这个 stress management 部分，我们可以多管齐下去抵挡掉这个压力的影响，或许生病的可能性会减小。那我们看到压力跟疾病，这当中有一些 overlapping， 这个应该就是指比较高风险的情况，然后再跟这个自杀有 overlapping， 所以最中间这个部分就是指相对高的这个高风险的族群啦。那当然疾病我们要考虑的不是只有心理，好像忧郁、焦虑或者其他的睡眠障碍、物质滥用、视觉失调等等等，这些都是属于可能跟压力还有自杀相关的疾病，那还有一系列的生理的问题。那所以你们在课前阅读已经有读到什么叫做新生症，英文叫 psychosomatic disease， psychosomatic illness， 这些的疾病都是跟压力密切相关的。那比较典型的当然还有像精神官能症 adjustment disorders， 这个是在精神科诊断出诊的病人常常会看到，医生他们会先以一个适应障碍症来评估。好，那很多人就会觉得说，我这个诊断背后代表什么意义？好，事实上可能跟求医者本身他自己的一些想法可能会不太一样。不过我想这个就是在疾病上面就医疗上我们会去做的一些名称的定义。那这些压力相关的疾病，我想大家在课前阅读读到有这么多的类别，我只是举一个例子，就是说像换气过度，在我们看到一个人的病程，好像我们临床看到一些病患，其实在早年他还没有进入到医疗求医的时候呢，其实他是有换气过度的一些症状，或者是他会有失眠，或者有一些像头痛，这种比较是属于跟我们的神经、骨骼、肌肉系统有关的一些问题。那所以在这些疾病的影响下，其实我们要去理解，就是说焦虑或者是说压力带来的这些生理的反应呢，其实是如果我们可以让它是在正常的范围里面，当然它是不会有病态的表现。相反的，我们需要有一定的刺激，好像大家在读压力的那堂课一定理解到，其实有压力的人生才具有成长的动力，那没有压力的人生反而是怎么样，他也会生病的。好，那所以适度的压力让人成长，过度的压力让人比较高的疾病风险。好，所以在这个正常跟异常的这个概念之下，我们了解到就是说焦虑其实是需要存在的，但是病态的焦虑不是我们想要的啊。偏偏其实在我们讲这个今天讲的这个压力跟疾病的概念底下，其实我们会看到很多周遭的人是因为过度的焦虑而引发很多疾病，像比如说以学生族群来讲，过度的焦虑会让你们觉得心跳很快或者心情低落等等，那个焦虑又跟忧郁有很大的关联性。那这种我们所谓病态的焦虑，我们就要很注意是不是它已经严重的影响一个人该做的事情他做不来，比如说他早八的课每天就是为了那个作业半夜就已经都做不完，就是很紧张这样子，都睡不好，
然后早八的课就没办法上，那当然就影响到了他的成绩，对不对？好啊，像这个就是我们要去注意的问题。好，那我们在后面的课会讲到那个求助的历程里面，其实早期的就是会有这些症状的发生。那其实如果周遭人可以去关注到说，原来这个是可能已经偏向所谓需要医疗来协助的，就是所谓的病态的焦虑，或者是说所谓异常的焦虑，那我们当然也是希望说各位同学可以也是站在守门人的一个角度，可以去来关心这样的人。好，那当然这边是补充一些焦虑症的药物治疗，这边不细讲，但是我只是让大家了解说，其实医疗上呢，这个都是可以处理的，但是不是只有药物，而是我们还加进非药物。那非药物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很广泛，这边列出几个比较主要的，像是肌肉放松、腹式呼吸，或者是我们等一下要讲的正念、按摩、冥想、瑜伽、冷热敷、转移注意力，这些都是集合起来叫做非药物的一种取向。其实所有的非药物，它最终的目的其实就是希望说关掉我们身体那个过度被启动的交感或副交感神经。因为我们在生理的机转里面学到很多，交感跟副交感神经它就是所谓的自律神经。在这些神经底下，我们都没有办法去掌控。比如说如果问大家，同学你们可不可以掌控你们胃酸的分泌多寡，很难，对不对？你们可能觉得怎么可能。但是如果问大家，你们的呼吸你有办法暂时的去控制它，可以。好，所以为什么要教各位从这个呼吸的调节开始调整自我的一些压力感受，原因在这里。因为大家看到这边所列出来跟我们压力反应相关的这些交感跟副交感神经，像我们以副交感这边来看，副交感神经过度的刺激的话，它受到刺激，它瞳孔缩小，唾液会分泌比较多，好，让人会觉得心搏率会降低，气管会收缩，会节省我们身体的一些能源的一个消耗，肠胃蠕动会比较快，就是说它副交感的作用其实就是针对这几个特定的器官，然后会有特定的一些作用，那它是跟交感神经相反的。所以在这种机制下，有时候我们人如果在过度以及长期的压力下，这些的过度的一个刺激或分泌，比如说胃酸过度的分泌，或者是心搏率过度，就是长期处在心跳加快的情况下，就会对我们身体有一些的影响。那我想，所以今天我们要探讨的这个一些纾压的机制，是大家等一下可以去广泛的讨论的部分。那除此之外，我想就是正念的呼吸法这个部分，是希望能够让大家理解它的一个原理，还有就是利用这个正念呼吸来达到放松以及刺激我们脑细胞分泌脑内啡这样的一个功效。好，让大家除了了解之外，还可以去实践在你们生活里。好，那所以以这个图我们看到，请教各位同学，如果你们有课前阅读，呼到顶或是吸到顶的时候，我们肚子会膨胀起来，吸气的时候我们肚子会像气球鼓起来，那其实气达不到我们的肚子，因为肚脐这边没有肺泡，肺泡其实是大概在各位手肘这个地方，就是肺脏是大概到我们手肘这边，它是两个肺叶，大概是这么大两个肺叶。那吸气的时候其实气不会到达肠胃，不会到达肚脐，但是它练习的时候大家可以想象，吸气就像让你的肚子鼓起来，就像一个气球膨胀一样。那所以呢，它可以达到一些所谓的正念专注，然后可以到我们这边讲到纾压的一个效果。它的原理就是在于说，当我们吸气的时候呢，我们的氧气跟我们的这个气呢，可以达到我们的上达，我常常用上达天听来形容，就是说你吸气，那它会刺激你的脑细胞，可以有 endorphin 的分泌，那这时候它可以刺激你的脑，在下视丘的部分，它可能会影响到你的全身细胞，达到比较稳定的正向的或者是情绪的一个稳定的效果。那往下呢，因为我们吸气的时候，我们的横膈膜会往下降，横膈膜往下降的时候会刺激我们的肠胃细胞，所以有点像是在按摩你的肠胃的神经，
好，所以有一些的便秘的人，好，他可能会有效果。原因在于，因为你深吸的过程中，它可以让你的肠胃刺激到，好，所以在那个影片的分享里面，我们的病友就有提到说，他的那个便秘就会比较改善。那同时吸气的时候，它也会让你的全身有比较舒压的一个感受。吐气的时候，请问各位同学，身体会不会紧绷？理论上是不会，因为我们吐气，全身都会放松。然后再加上，如果你们每一次吐气的时候都告诉自己我要更放松，好，那每吐一次，我告诉自己我又更放松，我要更加的放松，好，就是每吐一次气这样的一个练习，那么它可以达到全身舒压的一个效果。那所以有我们又把它称之为 7-11 式的呼吸法，因为就是7秒对11秒，但是这个秒数我想是一个原则，好，就是只是一个让大家可以在练习的时候去有一个遵循的一个标的，不过它不是一个必要做到的事情，就是有些人可能数秒数会让你比较焦虑，那我们没有意思要去让你数秒数，而是掌握一个叫做吐大于吸，或者是说吸吐之间，你就是在一个放松的一个情况下，你可以专注在这个气息的流动，专注在一个点上面，想象从你的鼻子到你的肚脐有一根长长的吸管，然后在这个吸管上面，你就是想象一个点，吸气的时候就是往下往你的肚子走，然后吐气的时候就是这个点往慢慢的再往鼻子这边出去。好，那一次大概可以练习10到20下，专注在这种呼吸的一种方式。好，那这样的练习可以达到比较舒压的一个机制。那我想我们就大概利用一些时间，因为我们可以把原本设计在各四组的一个练习里面，我想我们还是拿到大堂课大家一起来练习，这样原理的说明还有就是在练习的一些过程我们是比较能够去讨论。好，所以等一下呢，大家在练习的时候，我这一张图就告诉大家几个步骤。好，那等一下练习的时候，大家可能会闭上眼睛，尽量放松，你可以靠在你的椅背上来做这个练习。那这一张呢，我们可以当成大家的参考，就是有几个 key point 都在上面了，那大家等一下可以去体会一下，包括专注在吸气吐气，包括感受空气吸跟吐的一个离开身体的感觉，那腹部像气球一样膨胀跟缩小的感觉，以及空气让你的这个鼻腔温度，鼻孔的温度会不一样，还有就是整个注意整个过程当中，就是在你的内在器官注意空气进入跟离开的这个过程，好，然后最后再回到当下。所以我想等一下我们练习的过程大家可以再体会一下，我等一下会把 slide 停留在这一张，那希望大家可以理解，就是说这样的方式呢，在一些焦虑的人身上，可能他很难立刻去让一个人可以愿意去做，但是呢，大家要了解，就是像这些的呼吸的舒压放松的这练习，是很重要的一种心理健康的一个保养的方式，就是说我们要保养我们的大脑，我们要保养我们的身体肌肉，不要让它长期太紧绷，那我们就可以持续的去练习它。那通常我会建议同学就是在睡觉前，好，至少可以练习看看，好，你躺下来，好，那如果今天你还是有很多事情未完成，或者是焦虑明天很多事情要做，那至少在这个练习里面，你们可以先把这些万念先排除掉，就专注在这件事情上。那可以有一个练习表，这个是比较针对重复练习的概念，如果说你可以比如说睡觉前一次，然后 maybe 在白天可以有一次，好，白天一次，就是从可能每天两次开始的练习，然后再慢慢增加。它其实没有时间跟没有地点的限制啊，用手机也可以，所以其实手机我想是最方便的。那大概这个重复练习它的效果一定是更好的，好过于你大概就是说做一下然后就停好几天，可能没有办法去真正体会到正念呼吸带来的一些好处。好，好，那所以原理我先讲解到这边，不晓得同学对于你们这部分的练习有没有什么疑问？没有，那我想我们就大家一起来
练习一下这个部分。好，那我们再关几盏灯。好，但强调它不是让你们睡觉、哦、因为我在我的护理系的学生让他们练习，他们都觉得哇，很能够进入睡梦的状态这样子。但是呢，正念呼吸不代表让你导入睡眠的一个结果，但它是其中一个效果。好，它只是其中一个而已。因为根据研究呢，其实做这个练习，它会反而让你的 working memory 比较强一点，就是工作记忆力。所以假使你白天选一个，比如说吃完午餐，我找个地方比较安静，然后可能在我们椰林大道的旁边坐着，好，来做这个练习，其实它是让你下午的课呢会上的比较更专注，然后更有精神一点。好，好，那我想我们就来大家一起来练习一下。大家好，今天要为各位介绍正念呼吸法。这个呼吸法呢，可以是一个生活的方式。那很多人在练习过正念呼吸法之后，都可以得到一个轻松又愉快的心情。其实这个正念呼吸法在国外，他们是用在科普书籍的一个教材当中。那其实它的原理呢很简单，就是透过我们对于自我呼吸的一个控制，来达到舒压的一个效果，能够增加它的脑内分的分泌，而且呢对于压力的感受也会有一些改变，所以进而呢在我们的骨骼肌肉系统或者内分泌或者是其他身体的自律神经失调这个部分都会获得一些改善。缓慢的吸气跟吐气，想象你的气息呢是进到你的身体里面，透过你的肺部进到你的肚子，所以用力的地方呢其实是在你的肚子。那想象你的肚子是一个气球，而且持续的融入当下那种吸气跟吐气带来的一个舒缓的感受。在开始正念呼吸法之前，请先为自己准备一个舒适不会受到干扰的空间。这项练习将带你学习如何专注于呼吸，使呼吸成为你关注的重心，帮助你将思绪带到当下，远离任何的情感或者对过去的懊悔，远离任何对未来的忧虑或恐惧，只专注在当下的吸气和吐气。吸气和吐气，请掌握七十一的节奏，吸气七秒，吐气十一秒。如果你是初学者，可以先从吸气三秒，吐气五秒的节奏开始尝试，慢慢练习。当你完全放松的时候，你就可以从这舒缓的呼吸当中达到心灵的安适。请先坐在一个直立的椅子上，调整到舒适的坐姿，双腿平放，双脚接触地面，手轻轻地放在大腿上，或者你可以坐在地板上，但要确保你能持续坐直几分钟，若有需要可以用垫子让自己舒服一点。在练习过程中，你可以闭上眼睛，也可以放松地张开眼睛。请先用20秒的时间练习感受一下呼吸时空气进入和离开身体的感觉。吸，吐，吸，吐，重复约3到5次。当你关注自己每次吸气与吐气时，提醒自己这个练习的目的是在持续融入观察自己每次呼吸的瞬间，投入于每次的吸气和吐气。这段时间你可能发现自己出神想其他事情了，这是完全正常的。当你有这种情况时，只需温柔地将思绪带回呼吸上，提醒自己你在做的只是尽自己所能的持续专注在呼吸上。在练习的过程中，让你的身体自在的呼吸，不用试图控制它，
不管你当下的感觉是什么，都是好的。无论感觉到放松与否，不用改变任何的感受，继续专注于吸气与吐气。吸，吐，吸，吐，接下来将注意力移到你的身体，试着感受下腹部的感觉。你会观察到，在吸气时腹部膨胀，就像一个填充空气的气球，而在吐气时它会缩小，就像一个平缓缩小的气球。在接下来的一分钟，请你专注于腹部膨胀和缩小的感觉，不需要改变呼吸的方式，只需要专注在腹部的感觉，然后试着让你的腹部膨胀后再缩小，重复约3到5次。接着尝试将注意力放到你吸入的空气，并跟随着空气进入你的鼻孔，传递到你的肺部，然后往下传到你的横膈膜，观察它如何再往上移动起来，从横膈膜到达肺部，再通过你的鼻孔。试着想象这个循环像是一波又一波柔软的海浪，每一波或许有些不同，每次都像一个新的开始，并一次次的回到当下，体会这一波波海浪，让它拍打着你，重复约3到5次。现在你已经准备好要更专注了，将你的注意力转移到吸气时鼻孔温度细微的变化上。与吐气时相比，你可能会注意到在每次吸气时空气会有点凉凉的，并轻轻地扫过你的鼻腔。将你的注意力专注在每一次呼吸时的感受，带着好奇的心仔细地体会每一次的变化，并重复约3到5次。把你的注意力从你的呼吸转回当下，你已经完成了此次与呼吸共振共存的时间。从现在开始，你可以每天练习这种正念呼吸的方法，不管是短短的5分钟，或是给自己10到20分钟的专属时间。当你专注在呼吸时，请让自己进入当下的感觉，
远离任何过去的压力或焦虑，或是目前和未来的担忧。当你花时间在此练习上，你会体会到专注于呼吸的放松，以及正念呼吸带来的好处。接下来呢，我们来听听看病友的一个介绍。刚开始的时候我是头晕又重，走路不稳，就来台大住院。护士跟我讲说，你要不要听那个放松乳糜带？我说好啊。然后刚开始听的时候，那时候的感觉说，我蛮喜欢的耶，好像对我来讲有帮助，所以我就变成天天都想要做，感觉非常的好。因为我会胀气，然后会便秘，听那个录影带或就比较不会的，而且听这个录影带的时候，我变成感觉很舒服，肌肉都放松了，对睡也有帮助。晚上一定要睡前我一定会做，假如下午有空我会去，也会去做。我认识的病友，我会跟他看他有没有喜欢，只要喜欢就一起来做。晚上我们 也有几位说要做这个放松运动，这样很快就会好起来，就身体健康。好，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今天介绍的其中一种，就是舒压的一个方式。那所以我想最后的提点就是，大家等一下的讨论呢，我想是可以针对几个我们不同的一些舒压技巧，还有或许正念的方式，大家也可以有一些的讨论。那不知道大家对刚刚的练习有没有什么要提出来的疑问吗？好，那我刚刚看到给大家一些回馈，因为我刚刚看到大概九成的同学都非常专注在这个练习，那少数同学可能回去还可以再尝试一下，尤其在睡觉前，可能那个情境会让他觉得更容易促进睡眠。好，在这边可能大家睡着是很觉得会很尴尬，因为确实，因为我的经验，像我们同学在做完，其实他们因为实习都很累，所以其实真的有人就是做完就觉得很助眠。好，那所以不管怎么样，我相信大家如果去尝试重复的练习它，那会为各位带来的好处，主要就是除了放松之外，当然让你的大脑跟你的内脏都有一些好处，它会有一些隐藏的带来的一些效果，相信对各位会有一些的帮助。那这个也是正向心理学在讲的这个 mindfulness， 它所提倡的其中一种舒压的方式，就是 mindful breathing。 那也有人是 mindful walking 或者 mindful eating。 我们在后面正念的课还会再讲到正向心理学他们所提倡的 mindful eating 这样的一个概念。那希望大家学的这些是真的能够按照这边我们讲的有一个处方，就是给各位的处方，就是一天如果两次是最好，那一次是至少一次，最多就是不限了。那如果大家可以变成你们生活的方式，那我相信在你跟生活中有遇到一些压力，特别是接触到什么人事物让你特别有压力，你可能可以更多的一些武器去面对那些压力。好，那因为这个影片是借由台湾自杀防治学会由李明斌教授的一个支持之下我们所拍摄的，那其实这整套东西也都是在跟李教授讨论的过程中所建构出来的，所以我也希望能够让大家更理解它的一些原理。好，那我想要请李教授，我们今天可能这个部分会需要一些的说明，那我们请李教授来跟我们讲解一下。我想大概几个概念，那前半部的话，压力跟疾病的关系，那同学已经知道压力透过感受影响大脑，大脑影响到下视丘，所以结论，压力为什么会影响疾病，就是透过大脑。但同学这个概念也不要
把所有的病都一定关注到压力。那根据研究，大概有重大压力导致的反应，第一个是心神症，大学生最多的就是头痛，或者恶心，或者呕吐。我在看过一个大学生哦，他一天打嗝一万次，压力大的打嗝一万次，他要记录几次哦。他打嗝一万次很不舒服，但是更不舒服的是他打嗝的时候，旁边的人就会看他，造成人际压力，所以变成没办法上学，没办法上学，老师、爸爸、家人就给他蛮大的压力哦。所以压力一定会造成这心神症。那如果没有透过生理反应，就透过情绪这压力三部曲。那我们吴老师刚提到，万一碰到压力没解决，就变成会造成焦虑、忧郁、愤怒，那叫适应障碍。而且压力的反应没过，它影响生活障碍。那再来，就万一你有神经质的个性、强迫性、完美主义个性，吴老师讲过的，那压力诱发起来变成焦虑症、莫名其妙紧张不安或者忧郁，那叫做精神官能症。也是我们常见的精神疾病，忧郁症啊、焦虑症啊等等等。那更 有兴趣的就是说，压力可以恶化或诱发另外一个疾病，包括肿瘤啦、癌症啦，还有刚刚谈到 SLE。 那为什么同学应该很有概念啦、因为压力大会影响内分泌，压力大会影响自律神经，压力大会影响免疫，三条路。那未来课程都会谈。那那么多问题里面，同学当不舒服的时候，就要问自己情绪怎么样，生理有没有哪里不舒服，来问时间我到底什么时候开始。我说本来好好的啊，在南部在高雄很快乐啊，怎么搬来台大以后，我不到七天就会头痛失眠。你就仔细想一想，环境有改变吗？就有，变成压力有关。那万一没改变，那可能也是体质在改变。所以这种案例蛮多的。那我看过最经典的，一个书卷奖的女学生，我本来是第一名，我头秀发很长啦，很漂亮，很多人追。那有一次书卷奖没拿到了，这个掉头发，头发整个掉光了，像尼姑一样。为了这样就自卑啦，不敢上学啦，忧郁啦，皮肤到处看都没有好。那最后来看我是因为要上吊。然后来跟他讨论，用我们上课提过的仔细分析。他说：“老师，我头发掉了，我不知道为什么，但是我从来是书卷奖没拿到，因为我就失眠了，睡不着觉，那头发越掉越多，每天本来掉100根掉，后来你看去了全恢复了。”他说：“这是压力造成的，你的体质超敏感哦，但因为你这么敏感，才会得书卷奖啊。那吴老师刚刚提过，但你过度的话，你的自律神经、你的免疫就会反应就会激烈。”所以后来就给他开抗忧郁的药物，我吃了两个礼拜以后情绪改善，一个月以后头发就长出来，那三个月以后头发就恢复到原来的乌黑。所以你是说整个压力跟疾病跟忧郁它是一连贯的，不是说压力就造成让你自杀，要看家庭的一个 support。 那么多方法里面，压力抗压很多方法，但是古今中外我们可以归纳起来，讲压力要疏解就是要放松，那放松就是要降低交感神经的反应。那我们人类的自律神经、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完全没办法控制，只有什么能控制，就呼吸。因为呼吸它同时可以是自律也可以是他律，也就是说你利用呼吸可以来改变所有的交感神经。我们今天的 7-11 是最近推出来的，那在古代当然最重要的，我们的所谓的 progressive muscle relaxation， 全身性从头到脚肌肉放松配合呼吸，是一样的道理。所以今天大家学到的是快速简便 7-11， 实际上也呼应了我刚提的古今中外什么样的放松方法都一样，都是在降低交感神经的敏感度。但是重要的三大有效因素一定要整在一起才有效。第一个 attention， 你的注意力，你的注意力集中在当下。那问题是练气功，在走路，刚才 mindful， 你走路散步也可以进入放松，因为你注意在走路，所以那个 mindfulness 注意 attention 很重要。所以你刚刚会进入放松状态，不一定只有呼吸，你被吴老师精美的声音、甜美的声音所吸引，
我之前坐在河边，仔细在看流水，进入忘我境界，血压下降，血糖会下降一样哦。这注意力是第一个哦，那第二个呢，就是最重要的核心会影响生理反应的，就是呼吸哦。那腹部呼吸的话，直接物理现象哦，你慢慢呼吸的话，荷尔蒙会下降，会压我们的大肠子蠕动，肠的蠕动，它的压力增加，会促进我们血液静脉回血到大脑。啊、另外一个，你负压一增加，我的颈部有点叫 baroreceptor， 我压力感受器，你负压一增加，这压力感受器颈部的我这边的一个我神经节，它马上会被背到我们的大脑，会影响下视丘。我先说辞说，我们的讲还有次序，但是我真正提到我们的感受、想法跟神经的反应，神经细胞跟神经细胞之间的传递。速度是5000分之1秒，所以呼吸一变慢，呼压一增加 ，baroreceptor 就有感应，就影响到下视丘，它会通知它哦，你要通知交感神经缓慢喽，缓慢喽，哦，所以它很重要哦。呼不呼吸，它有它的物理原理，也有它的神经传导的原理哦。另外一个也有它的化学变化哦，你的呼压增加，呼吸变慢的话，它二氧化碳的累积就会增加。哦、啊，那个时候我们的呼吸就会变慢，我们的全身的自律神经、副交感神经会增加。哦，所以你不要小看 7-11， 它可以有物理作用，又可以化学变化，透过二氧化碳的累积，啊，它有神经传导作用，而且透过 baroreceptor 哦，所以不要小看它。但是它之所以有用，一定要整在一起，或者你要多练习。那我们有实验研究，就好，你说肌肉放松第三部分有效。那你把它麻醉，让它肌肉放松，这个人还是觉得很紧张哦。所以刚你要缺一不可哦。所以 7-11 你在做，一定是刚刚吴老师的解释里面姿势，另外一个就注意力要集中到吸气、呼气的动作，那 attention 就很重要。那最后，刚吴老师提到一天做几次，你说每一次紧张的在做吗？也不是这样哦，因为平常多练习的话，无病可以强身，有病的话可以减压。大家达成这个效果，要可以 generalization， 可以变成把它内化到生活的话，同学最重要一点哦。那刚刚 video 里面提到，我们说的放松技巧，最后演练，你最重要的就是要记住你的 internal cue， 哦，内在的感觉，因为每一个人的放松感觉不一样哦。有的放松人就觉得啊，好像哦，我的灵魂像要出窍的感觉。有的放松感觉啊，就是人生无力；有的放松感觉觉得轻飘飘的，好像飞到天上。我每个人不一样，我所以你一定要记住那个 internal cues。那将来当你女朋友很无厘头跟你吵架，你很生气，你说吴老师跟李教授讲，以弄事怒绝对失败，要借机用人，要同理，对吧？那就是你同理不来啊，以弄事怒啦、啊，女朋友讲话就不合理，那你怎么办？你就慢慢的停止呼吸，想象。Internal cue， 我譬如我个人啊，我个人放松的感觉就觉得啊，手指头好像重重的感觉。我说，万一当你很生气、病人无厘头在那敲桌子，我还是借机用人。其实我的5只手指头是全速放松，那这叫 neurogram 神经图，因为这个全身放松的感觉就影响到你的大脑功能，就恢复到。所以 neurogram 的养成很重要。我是最后一句话，多练习，但一定要永远记得。找到你最放松的那个身体感觉，记住它，我随时可以用。万一考试前很紧张到手发抖，那这就停止呼吸一下，然后想一想你的 internal cue， 就可以专心慢慢打，就越打越厉害，不会卡住。这样听懂吼？我是练习重要，但是那个诀窍就是你要找到每一个人他最放松的时候的那个内在 internal cue。CUE 的感觉，而且感觉要永远记得，因为感觉是一个感觉，它那个感觉是代表整个大脑很多神经放松细胞的连接的图像。我很抽象，我不会，你要记得说 ，internal cue 不是只有一个感觉，它是大脑的一个形象。哦，你进入这个感觉，马上会进入大脑的神经图，它马上就可以释放你的压力。听起来很玄，那道理就是这样。好，等一下综合讨论，万一同学有个案有实务经验讨论完，万一有问题的话。我大概我再来详细来回答大家的问题，谢谢。好，谢谢李教授的说明，我觉得对原理来讲，蛮清楚的一个解释哦。那期待同学等一下的讨论。